从头到尾，他都是受害者，是我亲手把那个深爱着我的温之南一步步推入了深渊。老婆，你一定恨死我了吧？你再也不会原谅我了，对不对？我怎么会那么自以为是，以为能永远瞒住你？你别难过，姐姐会回来的。要是她不高兴了，我可以永远离开的。你不用走，你得留在我身边。哥哥，等我查清你所有的罪行，会让你体验什么叫生不如死。哥哥，我是被冤枉的，你相信我啊。我是温之南，结婚5年，我终于盼来了期待已久的好消息，我怀孕了。我兴高采烈的准备去办准生证，把它当成5周年礼物送给老公霍成军，可没想到。温小姐，您确定这结婚证是真的？我们已经结婚5年了，证件怎么可能是假的？您再仔细核对一下。系统是不会出错的，建议您要不先去隔壁民政局查询一下，持假证是违法的。对了，现在单身也能办理准生证，您不用太着急。温小姐，系统显示您和霍成军先生均为未婚状态，您手里这张结婚证是假的。你说什么？假的？怎么可能？5年婚姻，10几年的青梅竹马，那些温柔和承诺难道全是假的？霍成军为什么要骗我？他当即订了最快的机票，直奔霍成军出差的安道尔。他要一个真相。安道尔有个特殊规定，一生只能结1次婚，没有离婚，只有丧偶。温之南无心观礼，攥着手机往电梯口挤，目光却无意间扫过被人群簇拥的新郎。恭喜军哥新婚，国内国外的婚礼都办得这么盛大，简直太有排面了。军哥，你跟许若棠这小丫头是玩真的啊？那你这算不算重婚啊？你懂什么？军哥当年就没跟温之南真的领证，为的就是等许若棠长大。这5年，他在法律上一直都是未婚，算哪门子重婚？还是军哥会玩，既哄着温之南，又能娶心上人。这些话像一把把尖刀扎进温之南的心，他浑身僵硬地站在原地。5年前，他车祸重伤，是刚上高中的许若棠输血救了他。为了报恩，他和霍成军包揽了许若棠的所有开销。霍成军，把人养大了娶回家，就是你所谓的报恩吗？我对堂堂自然是认真的。他当年为了救芝芝，连人都可以不要，还甘愿活在芝芝的阴影里。他只是想要一段长久的婚姻，我给得起。都管好你们的嘴，不许让芝芝知道半个字。这就是你口中的爱吗？一边跟别的女人举办婚礼，一边敷衍我。老婆，乖乖吃饭了没？你那边怎么那么吵？霍成军，你在干什么呢？不让你坦白，我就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开会呢，我实在太想你了，所以偷偷出来给你打个电话。老婆是在逛街吗？喜欢什么随便买，老公报销。我还要急着试衣服，挂了。老公，我好看吗？我的女孩穿什么都好看。曾经的少年，终究只能存在回忆里。这5年的假婚姻，我不要了。霍成军，你这个人，我也不要了。曾经说要爱他一生一世的人物，如今成了扎他最深的利。他买了最早一班回国的机票。 5年婚姻，竟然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骗局。我要预约流产手术。温小姐，您当年车祸时腹部受伤严重，能怀上这个孩子可以说是医学奇迹。如果现在放弃，以您的身体状况，以后恐怕很难有孕了。霍成军从未告诉过我这件事，每次他家里催生，他都说是自己不想被孩子打扰2人世界。原来这也是能作假的。哼，谢谢医生，我会考虑的。慢点走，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哥哥不用这么紧张，我是怀孕又不是生病。当年就那个贱女人果然没错，现在霍成军眼里心里全是我。我当然紧张，这可是我们的第1个孩子，必须好好照顾。原来痛到极致是哭不出来的。医生，我想好了，预约后天的手术。我绝不能让我的孩子一出生就活在满是谎言的世界里。这里是霍成军去年为温之南生日亲手设计建造的地方。他说过，
这里只属于他一个人。霍成君，连这里你都要复制粘贴给另一个女人吗？祝贺我的小公主荣升准妈妈。哥哥，谢谢你，我好开心啊！你还亲自为我下厨，快让我吃一口，吃完你就走。你该回去陪芝楠姐姐了，毕竟明天是你们的结婚纪念日，我不能霸占你太久。傻瓜，今天我哪里也不去，就在你身边。你现在是我的合法妻子，以后我会多陪你和孩子的。温芷楠想起去年霍成君带他来这里的场景，他为了给他下厨，偷偷跟米其林大厨学了1个月，还亲手为他戴上同款项链，在他耳边发誓，一生只爱一人。霍成君，你的誓言比纸还薄。他仓皇转身逃离餐厅，眼泪终于决堤。离开餐厅后，他没有回家，而是直接去了律师事务所。李律师，帮我清算一下我名下的所有资产，凡是跟霍成君有关联的，全部还给他。爸妈生前留给我的遗产足够我换个地方重新开始了。现在我只想尽快跟霍成君划清界限。好的，温小姐，我尽快处理。偌大的别墅空荡荡的，温之南靠在沙发上，看着满屋子的合照，心口像是压了块巨石。霍成君，我们之间到此为止了。老婆，结婚纪念日快乐！我一如既往爱你。一如既往的表演型人格，可惜面具被揭开后，观众就再也不会信了。老婆，公司有个重要的合作突然出了点状况，今天没法回去陪你过节了，等我回来一定给你补过。没关系，你忙你的。老婆是不是不高兴了？老公给你准备了很多惊喜，过几天一定补偿你。没有，工作重要，我有些不舒服，想睡会儿。还好你在家。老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怎么不接电话啊，老婆？吓死我了，我生怕你因为生气身体不舒服。他的紧张不似作假，可这份爱早已被分割得面目全非。老婆，答应我以后别不接电话，别不理我，我会死的。你回来的倒是挺快，外面的事处理完了。老婆，你一天没吃东西了吧？我带你去旋转餐厅。不去。那你休息，我下楼给你做吃的。10几分钟后，楼下传来喧闹声。芝楠姐，军哥快被你吓死了，从没见过他这么紧张。下次可别关机了，军哥找不到你，差点去翻垃圾桶。都闭嘴！是我让老婆伤心了，她惩罚我是应该的。霍哥哥真是宠妻狂魔，姐姐好幸福啊！我的老婆，我当然要宠。真是虚伪到了极点。照片不用挂了，我只是想给墙换个颜色。都别挂了，听我老婆的。霍成君扶温之南坐回沙发，又钻进厨房忙活。很快，一桌子温之南爱吃的菜端了上来，可他吃着却味同嚼蜡。骗习惯了，就真把我当傻子了是吗？霍成君特意准备了好多烟花秀，表演到一半，霍成君借口去卫生间离席。温志南看着他的背影，跟了上去。好了，你快回去陪姐姐吧，我可以等你。你的懂事让人心疼，乖，先不想别人。宝宝，对不起，让你看到爸爸这般不堪，原谅妈妈不能把你带到这个世界上了。直到烟花秀结束，霍成君和许若棠才一前一后回来。许若棠满面春风，一脸艳足。首饰盒里面躺着一条亮绿色手链，刺得人眼睛生疼。姐姐，这是我亲手做的礼物，谢谢你和哥哥照顾我，祝你们的婚姻长长久久。你自己留着吧，我不喜欢。姐姐，我老婆不喜欢，你拿回去吧。那我敬姐姐一杯，希望你永远开心。好疼。送她去医院，我要陪我老婆看完表演。霍成君，好演技，我倒要看看你还能演多久。乐队继续演奏，霍成君牵着温之南的手，
可他只觉得心越来越寒，小腹的疼痛也在加剧。这时，霍成军的电话响。知道了，我马上过去。老婆，公司一个项目出了点问题，我得马上去趟公司，让司机来接你好不好？你去吧。还以为能演多久，霍成军，我还是高估你了。表演结束后，温之南等了半小时，司机始终没来。他小腹突然绞痛，他弓起身子，瞥见地上的酒杯碎片，一个念头涌入脑海。许若棠在饮料里下了药。温之南捡起残留液体的碎片收好，热流从身下涌出。他拨打霍成军和司机的电话，都是无人接听。他用最后的力气拨通了急救电话，眼前一黑，倒了下去。温之南醒来时，病房一片惨白。宝宝，是妈妈对不起你。23床，你重金属中毒，需要补缴一下费用，还要配合警察调查。你的孩子没保住。我没有家属，我自己去交。你下不了床，我帮你办。同个医院，有的先兆流产就包了整层 VIP， 甚至调了最顶尖的医疗团队，而有的却连家属都没有。真讽刺啊！我这个5年的正牌妻子，到头来却成了假冒的。温之南让人检验碎片残留物质，直到出院，霍成军都没联系他。他回温家别墅收拾东西，打算卖掉房子，更改姓名，彻底消失。推开门，温之南看到许若棠窝在沙发上，盖着她的毯子吃零食，茶几一片狼藉。谁让你碰我东西的？捡起来吧。对不起姐姐，我太饿了，我马上就收拾干净。老婆，你在干什么？许若棠抬头望他，眼里满是委屈。霍成军看向地上的许若棠，眼底闪过一丝心疼。拿着蛋糕回去吧，以后别来我家。温之南眼前一阵眩晕，最后看到的是霍成军紧紧抱着许若棠。糖糖，你没事吧？这场5年的骗局终于要落幕了。不知睡了多久，温之南被可意唤醒，房间里一片漆黑。他习惯性地摸向床头柜，往日霍成军总会在这儿放一杯温水，此刻却空空如也。许若棠怀孕后，连这点伪装的温柔都懒得维持了。是我害得姐姐受伤，我不该乱来的。你怀着孕不能饿肚子，是芝芝太小题大做了，都怪我把她宠坏了。不许哭，再哭我要心疼死。不许说我，哥哥刚才想了对不对？可惜姐姐受伤了，没法满足你。她再怎样也没你诱人，小妖精。等孩子稳定了，我饶不了你。紧接着，房间里传来令人面红耳赤的声音。温之南麻木地移开脚步，心里激不起一丝涟漪。再次醒来时，已是第2天傍晚。霍成军见他睁眼，立刻凑上前，眼神闪烁。老婆，我当时想救的是你，但你到得太快了，我实在没抓住。许若棠呢？你别怪她，小姑娘毛毛躁躁的，不是故意撞你，她自己也差点受伤。我知道了，明天是我爸妈的忌日，你能陪我去吗？当然了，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一定要陪你的。霍成军总觉得他变了，眼里的爱意消失得干干净净。可不等他细问，温之南已经闭上了眼睛。温之南一身黑色休闲装，和霍成军驾车刚到墓园门口，电话突然响了。什么？我马上到。怎么了？老婆，公司有急事，我去处理一下，你先去祭拜爸妈，我很快就回来。不过是许若棠撒个娇，你就毫不犹豫丢下我，可我已经不在意了。姐姐看见了吗？哥哥爱的是我，我不过说你找人欺负我，他就急成这样。我要是你，早就自觉离开了。你喜欢收垃圾就拿走。你个弃妇牛什么？哥哥为了娶我等了5年，你就是个笑话。没有他，你什么都不是。没有霍成军，我还是温家小姐。
你就算当了霍太太，也没资格在我面前叫嚣。你记住，是我不要霍成君了，跟你没关系。他不再理会许若棠的怒吼，径直走到父母坟前，轻声诉说着这5年的一切，语气平静的没有掉一滴泪。爸妈，我已经不爱霍成君了，你们不用担心我，我会照顾好自己的。你是谁？为什么抓我？回应他的只有沉默。你不用知道我是谁，你只需要为你的行为付出代价。当温之南再次醒来时，仓库里只剩他一人。哥哥，我不相信姐姐会害我，她那么好的人。人是会变的，事实摆在眼前，是芝芝找人教训你，若不是你报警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你别伤害姐姐，就算这样，我也原谅她。放心，我只教训了动手的人，以后我会找机会警告芝芝的。曾经信他入骨的男人，如今仅凭许若棠的谎言，就给他扣上莫须有的罪名，纵容别人这样伤害他。霍成君，如果有一天你知道真相，会后悔吗？芝芝宝贝，我好爱你，快答应我的求婚。老婆，只有你有资格吃我做的饭，谁敢欺负芝芝，我跟他拼命。紧接着声音陡然切换，变成他对许若棠的承诺。我对糖糖当然是真的，他想要长久的婚姻，我给得起。记忆里爱我的少年和眼前这个骗子早就不是同一个人了。天彻底黑透，寒冷与黑暗将他包裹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终于攒够力气挪动身体，身下干涸的血迹拖出长长的痕迹。温之南再次醒来时，已经躺在医院的病床上。温小姐，你的腹部遭受严重撞击，子宫破裂，必须立刻手术取出残留组织，术后你可能会彻底失去生育能力。孩子已经没了，能不能生还有什么意义？麻烦您安排手术吧。手术刚结束，温之南还没完全苏醒，就被人捂住嘴巴，套上头套，强行带离了病房。堂人带来了，待会儿教训完就不许再难过了。哥哥，我想做什么都行吗？有我在，你什么都不用怕。不要，霍成君，你看清楚，那是我爸妈。哥哥，我想把坏人的父母挫骨扬灰，这样他就再也不敢害我了。好。霍成君，那也是你叫了5年的爸妈啊，你连看都不看一眼吗？温之南眼前一黑，再次昏死过去。哥哥，我不生气了，我们走吧。带你去吃好吃的，你可要多补充点营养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温之南从昏迷中醒来，仓库里空荡荡的，地上的骨灰早已被风吹散，只剩2个空荡的骨灰盒。温之南回到曾经的家，取走早已办好的新证件，看着客厅里熟悉的一切。这5年我像个傻子，活在你用谎言堆砌的家里。霍成君，你看啊，这些见证我愚蠢的东西，一件也别想留。现在连同过去的我一起埋葬在这里吧，结束了。温之南最后看了一眼这座承载了5年虚假婚姻的别墅，没有丝毫留恋的转身离开。门关上的那一刻，也彻底关上了他对霍成君的所有回忆。奇怪，怎么有一种莫名心慌的感觉？哥哥，怎么了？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没事，一定是我想多了，那就是个伤害堂的贱人，我怎么会认识？走吧。哥哥小心。这是他第一次如此心绪不宁。温之南那张毫无血色的脸竟反复在眼前浮现。之前把他丢在墓园，他会不会还在生气？等堂好点，我就回家跟他好好解释，到时候他肯定会原谅我的。哥哥是不是想姐姐了？你要是担心他，就回去找他吧，我在这里下车就好，我一个人能行的。先送你回去，你这么乖，
不能总让你受委屈。我不委屈，照顾姐姐本来就是应该的，就是哥哥开车千万不能再分心了。你要是出什么事，我和姐姐都会伤心死的。好。老婆，你到家了吗？堂堂发生意外只能跟我求救，我不能见死不救，就先送他来医院了。芝芝，我问你件事，动堂堂的人是不是你安排的？他可是你的救命恩人，你为什么要对他动手？等他身体好了，你跟他道个歉。我不希望以后再发生这样的事。最近这段时间，他的脸色好像一直很差，一点血色都没有，是不是生病了？这个念头一出，霍成军的心猛地一沉，仿佛有什么关键的东西被自己忽略了。难道芝芝真的出事了？哥哥，你要去哪？是不是不要我了？宝宝乖，我该回家看看了。哥哥，你回去以后千万不要凶姐姐好不好？她可能只是太爱你了。傻瓜，多想想自己，我很快就回来陪你。老婆，不安与恐慌如同一张密网，将他紧紧罩住。太太不见了，立刻派人去找。1个小时之内，我要知道她的下落。太太不见了，立刻派人去找。1个小时之内，我要知道她的下落。不见了，芝芝的身份证、护照，还有那份假的结婚证，全都不见了。一个可怕的念头在脑海浮现，霍成军不敢再想。芝芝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了？这念头如同巨石砸在心头，霍成军再也支撑不住，双腿一软，狠狠跌坐在满地碎片中。霍总，太太更改了身份信息，我们查不到她的踪迹。还有，太太把温家别墅以低于市场价10%的价格卖掉了。什么？她是要彻底离开我？不可能，我们那么相爱，她怎么舍得？哥哥，这是姐姐寄来的东西，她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徐若棠，你勾引霍成军，你和肚子里的孩子都该死，我不会停止报复的，你给我等着。徐若棠，你勾引霍成军，你和肚子里的孩子都该死，我不会停止报复的，你给我等着。同床共枕这么多年，竟没发现他如此狠毒。哥哥，都是我的错，姐姐一定恨透我了。这个孩子不能要了，我现在就去打掉。别怕，有我在，谁也不能伤害你和孩子。温之南，我倒要看看你还能干出什么恶毒的事来。霍成军内心的不安和惶恐彻底被愤怒覆盖。温之南，你以为走了就能算完？霍成军这辈子都只会是我的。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必须尽快找到温之南。他思索片刻，准备举办一场宴会，公开他和许若棠的关系，以此为饵，诱温之南现身。只要他出现，我就跟他解释清楚。只要他答应不再针对堂堂，我还能像以前一样爱他，不计较他做的这些事。芝芝，你一定会来的，对不对？你一定会来质问我的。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，有请霍总和许小姐上台。你终于来。可在看清来人的模样后，他的眉头又倏然皱起。来人竟是温之南的律师，并非温之南本人。霍总，温小姐委托我将这些文件交给你。这份是你和许若棠小姐在安道尔的结婚证明，这张是你和我当事人的假结婚证。从现在起，
你与我当事人正式结束同居关系，互不干扰。你们之间有纠葛的财产已经分割清楚，当事人归还了你的所有赠与，这是清单。这份是许若棠小姐下毒毒害我当事人的证据，还有对应的毒素检测报告。这份是我当事人的流产报告，以及你派人殴打她的证据。这些伤害已经构成刑事犯罪，我当事人随时可以追究。霍总，若你和许小姐能安分守己，不再骚扰温小姐，她可以放弃追究。另外，温小姐让我转达，祝你和夫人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另外，这 U 盘里有些视频，霍总可以慢慢欣赏。沈安白刚离开，宾客间瞬间炸开了锅。看向许若棠的眼神充满了鄙夷和厌恶。真没想到许若棠是这种人，亏得我们之前还帮霍总骗温小姐，真是助纣为虐。这不是真的，哥哥你别相信他，一定是姐姐嫉妒我，故意污蔑我的。哥哥，你相信我啊，我跟你一样疼爱姐姐，怎么可能伤害她？你敢看着我的眼睛再说一遍吗？我滚，全部滚出去！你留下。哥，他从没有见过如此恐怖的霍成军，仿佛下一秒就会将他撕碎。一个个画面闪过，最后的画面变成温之南孤零零地躺在病床上，脸色惨白如纸，无声地掉着眼泪，被失去孩子的痛苦折磨的形容枯槁。芝芝，从头到尾他都是受害者，是我亲手把那个深爱着我的温之南一步步推入了深渊。从头到尾他都是受害者，是我亲手把那个深爱着我的温之南一步步推入了深渊。老婆，你一定恨死我了吧？你再也不会原谅我了，对不对？我怎么会那么自以为是，以为能永远瞒住你？哥哥，你别难过，姐姐会回来的。要是她不高兴了，我可以永远离开的。你不用走，你得留在我身边。哥哥，等我查清你所有的罪行，会让你体验什么叫生不如死。哥哥，我是被冤枉的，你相信我啊！霍成军闭上眼，可温之南苍白憔悴的面容却像魔咒般在脑海中挥之不去。他深吸几口气，强压下翻涌的情绪。查，立刻查购入温家老宅的买家资料，无论花多少钱，务必把房子给我买回来。霍总，这么快又见面了，怎么？以为买回温家老宅就能弥补你犯下的错？少废话，3倍价格卖给我。不卖？不卖也得卖。你只是个小小的律师，拿什么跟霍家抗衡？10倍价格，给你1天时间跟我助理交接。霍总可以试试，我还有事，就不奉陪了。等等，你是不是知道我老婆在哪儿？她让你送文件，你们一定有联系。霍总，于法律层面，你和温小姐并非夫妻，你没权利叫她老婆。于道德而言，你更不配。我跟我老婆的事，轮不到你这个外人指手画脚。你只需要告诉我她在哪。哼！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告诉我她在哪。你不配。霍成军，我一直以为你心术端正，跟你那混蛋老爹不一样，结果你太让我失望了。你和芝芝的事我都知道了，是你对不起她，既然分开了，就别再去打扰她了，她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的。不，我要找她，我会让她原谅我的，她一定会回到我身边的。我们5年的感情怎么能说断就断？是我错了，我认。无论付出什么代价，我都要找回他。他这辈子最恨的就是霍夫当年出轨，为了跟小三私奔，最终死于空难。所以他从小就教育霍成军要专一，曾以为他对温之南的爱能坚持一辈子，
如今却只剩失望。哥哥，你终于来看我了，放我出去吧，我好饿，宝宝也好饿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以前从来没有伤害过姐姐，就是最近被迷了心窍，才想跟她争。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一定安分守己，不，我会主动离开，永远不再出现在姐姐面前了。以往只要他这样撒娇认错，霍成军总会心软，可今天他只是冷着脸，眼神像看死人一样盯着他。许若棠，别装了，若不是看在你当年救过芝芝，你现在已经是个死人。若不是看在你当年救过芝芝，你现在已经是个死人。你要干什么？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不能伤害我，我还怀着你的孩子啊。放心，很快你就没孩子了。啊，霍成军，你疯了，这也是你的孩子，你就是个魔鬼，求你别打了，放过我吧。第3棍落下，许若棠疼得浑身痉挛，再也说不出求饶的话，只剩微弱的呻吟。让你体验一下，芝芝挨打的时候，失去孩子的时候也是这么疼。继续打，打满99下之后把他送进监狱，不准让他死了。是沈律师发来的消息，告知文件已转交给霍成军，还提及霍成军正在动用所有力量找他。疯了也好，找我也罢，都跟我没关系了。沈律师，谢谢你，以后霍成军的任何事情都不用再告诉我了。温小姐，你还好吗？后续有用得到我的地方，随时联系我。我一切都好，多谢关心。如果沈律师有空，希望清明的时候能帮我去看看我父母。好，一定。温志南本想就此四处旅行，却在西南的一处大山里迷了路，意外闯入了一个藏在半山腰的小村落。村子风景秀美如画，泥土路却坑洼不平，透着难以掩饰的贫穷。村民们见温之南迷路，纷纷热情相邀。姑娘，吃这个，刚晒好。姐姐，城里是不是有好多高楼呀？是啊，城里有高楼，还有很多书可以读。没想到现在还有这样淳朴的地方，没有算计，更没有伤害。他决定暂时留下来，每天听着虫鸣鸟叫醒来，压抑许久的心情渐渐舒展。丫头，快躲屋里去，这里有我们呢。秦奶奶，让我一起帮忙吧，多一个人多一份力。他从小娇生惯养，被霍成军宠了5年，从未干过重活，可此刻却拼尽全力用手扒开泥土和石块，想要救出埋在下面的刘奶奶。雨水越来越大，模糊了视线。温之南只觉得头晕目眩，身子一软，直直倒在泥水里。再次醒来时，暴雨已经停了。秦奶奶坐在床边，用湿毛巾擦着她的额头，眼神里满是心疼。丫头，你烧了3天，可把我们吓坏了。这村子条件太差，你还是回大城市去吧。我好像找到后半生的目标了。您好，我想为这个村子修一条路，拉通网络，建学校和医院。温小姐，这可是个大工程，需要上亿的投资。钱不是问题，我只想让那里的老人和孩子过得好一点。丫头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这里条件这么苦，你哪能习惯啊？秦奶奶，以后会慢慢变好的，日子一定会越过越红火的。村民们虽然不懂什么是乡村振兴，但知道温之南是为了他们好。能动弹的老人和半大的孩子都主动跑来帮忙搬砖、递水。丫头，有人找你。难道是霍成军？难道是霍成军？奶奶替你考验过了，是个好男人。谢谢奶奶夸奖，我会一直做个好男人的。沈律师，你怎么会到这里来？来找你。找我？我们之间的合同不是都处理完了吗？律师费我也已经付清了。之南，你真的不记得我了？5年前，你是为了救我，才出的那场车祸。沈安白缓缓道出5年前的真相。当年被同父异母的哥哥雇凶追杀的人是他，眼看车子就要撞上，
是温之南冲过来将他拉开，凶手恼羞成怒，径直撞向了温之南。若不是为了救我，你不会出车祸，也许不会有许若棠趁虚而入，更不会承受后来的一切。沈律师，你不用自责，这件事跟你没关系，就算不是许若棠，也会有别人。霍成军的心本就装不下一个人，他的爱从不纯粹，也长久不了，这才是一切的根源。那你以后别叫我沈律师了，重新认识一下，我叫沈安白，我已经辞职了，打算跟你一样投身公益，以后我就是你的跟班了。你不用这样，我现在很好，能照顾好自己和村子。我知道你很好，就是想跟你学习，为村子出份力。我知道你很好，就是想跟你学习，为村子出份力。沈安白在村子里住了下来，白天帮施工队搬材料、监工，晚上给孩子们辅导功课，对温之南更是照顾得无微不至。村民们都看出了沈安白的心意，秦奶奶更是时常拉着温之南念叨。温之南看着沈安白忙碌的身影，心里满是苦恼。尝尝刚从秦奶奶家摘的，很甜。沈安白，你待在这里真的开心吗？有你在的地方，我就开心。我知道你的心意，但我应该不会再爱了，也无力再爱。你不要因为愧疚，在我身上浪费时间。前几天吃苹果吃出了虫子，以后都不会再吃了。之南，一辈子很长，我相信你总有一天会走出来，重新相信。你不吃苹果没关系，还有橘子、梨，总有你喜欢的。我从来不是因为愧疚，从5年前第一次见到你，我就喜欢你了。进温氏当律师是故意的，靠近你也是蓄谋已久。哪怕等一辈子，我也愿意。近1年多来，霍成军几次在谈判中对合作方发脾气，直接损失了上亿订单，公司股东忍无可忍，联合堵在了他的办公室。霍总，你要是再因为私人情感影响工作，不如暂时让位。公司不是你一个人的，我们已经通知了霍夫人，你若再执迷不悟，我们就抛售股份撤资。霍总，有太太的下落了，在西南的一个小山村。她在哪儿？芝芝在哪儿？快告诉我具体位置。救援人员很快赶到，将车门撬开。不等他们把他抬上救护车，霍成军就挣扎着爬下来，一瘸一拐的往机场方向走。先生，你的腿需要立刻治疗，再耽误可能要截肢。别拦我，我要去找我老婆。老婆，等我。话音刚落，他身子一软，轰然倒地。让我出院，我要去找芝芝。滚开，别碰我。霍母闻讯赶来，看到如同疯子般的霍成军，脸色瞬间沉了下来。医生注射镇定剂，强行给他治疗。让我去找芝芝，你凭什么让他们绑着我？妈，你自己留不住老公，也想让我失去芝芝吗？妈，你自己留不住老公，也想让我失去芝芝吗？霍成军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所有的一切都是你造成的。你现在双腿都不能动，你打算爬着去找他吗？病房门被重重关上，霍成军愣在病床上，脸上火辣辣的疼。后知后觉地意识到自己方才的话狠狠戳中了母亲的痛处。妈，对不起。从这天起，霍成军像是变了个人，不再抗拒治疗。或许是求生欲支撑，他的双腿愈合情况比预期好得多，没过多久就能下地缓慢活动。此时的山村早已不是当初的破败模样，村里的民居保留了原有的木质结构，茶马古道的遗址被重新修缮，几位手巧的老奶奶在晒谷场支起摊子，教游客做非遗编织和拓印。你的付出都有了回报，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，是大家一起努力的结果。
这里已经步入正轨，还有更多像曾经的这里一样的地方在等着我。我们该走了，去下一个需要帮助的地方。好，你去哪，我就去哪。准备离开的这天下午，秦奶奶领着一个熟悉的身影走了过来。丫头，就是他找你，看着就不像好人，你离他远点儿。老婆子就在外面，有事喊我。好久不见，霍先生。老婆，别这样对我。霍先生，我们从未正式结婚，我不是你老婆，即便有感情，也早就结束了。不，你就是我老婆，我爱你，芝芝，你不能丢下我。霍先生，请自重。芝芝，你到底怎样才肯原谅我？我什么都愿意做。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。从你准备等许若棠长大，跟他结婚的那天起，我们就注定是这个结局。许若棠已经疯了，她害你的事情都败露了。只要你跟我回去，我立刻让她消失。我们现在就去领证，好不好？我错了，芝芝，我真的不能没有你。霍成军，别再恶心我了。霍成军，别再恶心我了。就在这时，沈安白从外面回来，看到眼前的场景，眼神冷了几分，却没有失态。芝芝，秦奶奶炖了鸡汤，让我们回去吃饭了。好。芝芝，你别走。他的腿还没彻底痊愈，在颠簸的石子路上每跑一步，都传来钻心的疼痛，冷汗瞬间浸湿了后背和额头。芝芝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爱你，求你了。我不需要你那廉价的爱，霍成军，我早就不爱你了。是你，沈安白，你无耻，竟然勾引我老婆。无耻的是你，你这种人从来不会从自己身上找问题，别让我后悔曾经爱过你。我家不欢迎你这种坏人，赶紧走！再敢纠缠温丫头，我就喊村里人都来揍你。温之南和沈安白提着行李，从后山的小路悄悄下了山。秦奶奶拄着拐杖追上来，手里拎着满满一篮腊肉、野核桃，塞到温之南手里。这些都是家里的特产，带着路上吃，以后要常回来看看奶奶啊。放心吧，奶奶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您要照顾好自己。哎，你也要好好照顾自己。别哭，想回来的话，我们随时都能回来。看我们两个人一个个找太慢了，不如成立一家公司，跟当地部门合作，因地制宜帮他们改善生活条件。好，我来负责资金和法务，你负责项目规划，我们一起做。我们公司成立的初衷是帮助大山里的村落摆脱贫困。第一个项目，我们计划帮助西面的山村，那里盛产野山菌，我们将打造绿色产业链，吸引外出打工的青年返乡创业。很久没见他这样闪闪发光的样子，跟我在一起时，他被困在生活里，是我亲手毁了他的热情。或许我真的不该再打扰他了。你怎么又来了？芝芝，离开我，你是不是过得比以前快乐？是。对不起，是我伤害了你。我不需要你的道歉，我早就不恨你了。你走吧，去做你该做的事情。霍总，你这半年的心思根本不在公司上，再这样下去，你就主动让位吧。跟我签对赌协议，半年内我赚回20亿，或是还是我说了算，做不到，我主动交权。股东们没想到他如此干脆，当即答应下来。从那天起，霍成军便回了工作狂，几乎住在公司，所有大型合作都亲自跟进。半年后，他超额完成目标，赚回30亿。股东们瞠目结舌，再也不敢多言。可没人知道，他做这一切，全是为了温之南。他暗中找到温之南公司的项目负责人，签订了长期合作协议，承诺每年将获释利润的5%捐赠给温之南的公益项目。芝芝，我不敢再打扰你，只能用这种方式守护你。深夜，霍成军处理完文件起身时，眼前突然一黑，
整个人重重栽倒在地上，彻底失去了意识。霍先生，您之前几次头部受伤导致颅内有淤血，压迫了神经，位置特殊，无法进行手术清除，您随时可能会失明、昏迷，甚至危及生命。幸好协议签完了，我也算参与了他的未来。妈，对不起，是我醒悟的太晚，既伤了芝芝，也伤了你的心。如果我死了，你帮我多照看她。话音刚落，他便再次陷入昏迷。这一睡就是20年。20年间，温之南的公司帮助了上百个村落脱贫，他当选为全国10佳企业家，在自己热爱的领域里闪闪发光。沈安白陪在他身边20年，从合伙人变成了他的丈夫。两人领证那天，没有盛大的婚礼，却满是温馨。芝芝，我好像穿越回去了，回到我们热恋的时候。这次我没有背叛你，我们结婚生子，幸福的过完了一生。